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红萝卜先生。今天我们要来玩这个被沃斯床战。那我们今天呢要来玩的角色就是这个汉娜，然后顺便来用一下这次新年的这个外观。好啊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然后50等于负。我们都骗比较多人那一方。啊，反正这个汉娜只有90滴血，大家应该知道。哇，53等野蛮人，糟了！哇，野蛮人一杀了。哇，队友这个这超高等级的，为什么他感觉玩的很惨？完了，队友被追成白痴啊！哦，唉，我们队有点烂。OK， 这就是这个外观了，它只改，好像是只改这个音效，但是这音效真的还是非常帅。Wait a minute！ 你看，哎，他们床没了，这么贵，队友这么强啊！队友这也太强了吧，还没过多久啊，然后为什么又给野蛮人杀啊？烂，没了。老兄别跑，你不可能跑过。OK 啊，赢下第一局。为什么我刚刚没起跳？哇，这首歌不会对手床马上要爆了。白痴啊！为什么要把炮台挖掉啊？这野蛮人就4等。对面也有那个上次那个野蛮人呢，就这个人。完了，哦，他打赢了，我去，他超强，我错怪他啊。白痴啊！No， 我被弄到了。
，nice， 是野蛮人杀的，很好。那野蛮人现在应该可以。nice， 这只角色真的太好用了。那我完了，还好他爆开，他傻。他刚刚如果没爆开，他跟随我后面那铁鸡会追我追到，好，会直接狂追我，我基本上不可能逃过。完。没事，他们自己来送。我才发现我们竟然没有人搭去绿宝点过。哎，有啊。不过收一圈有5颗也是不错的。Bro， 我们这边已经沦陷了，然后你在那边，没事，这野蛮人不能让他活，其他的还好。哎，不对，澳门野蛮人为什么玩了那么久，现在是10件？刚刚不是打到铁剑吗？然后捡到金红包 ，nice， 好爽！没事，他直接炸。Let's go， 野蛮人别怕，我保护你。还好我没顺到，不然我也要下虚空了。What？ 哦！那你怎么包成这样？然后队友是已经很久没离开支援点。哦，我们队怎么被刷啊？来，打 B。我们队被刷，不早点跟我讲，我就回来帮你们了。你们别怕。直接反过来追，不是老哥，老哥，你们冲进来要干嘛？跟我们送资源？白痴啊！我不小心买到钻戒。
哎，不小心蒸发掉它。哎，它怎么跌了？Oh no！ OK， 他们床没了，结果最后床居然不是我拆的。拜。Oh, nice. W。好啊，我是觉得呢，反正汉娜这个角色这么强嘛，买一个她的皮也不会太亏。而且汉娜原本那个皮的声音没有到很好，有一点少一点东西的感觉。它这个皮的音效我是觉得真的很好，所以非常建议买。然后呢，既然是新年嘛，我们最后就来开一下我们今天拿到的红包吧。100，300，100，哦哟，最后金的，哇，5000呢，5000，你有病，5000 ，Oh my god， 我现在直接有1万多了，那直接买一下这个吧，来啊，装备一下看看。这个，哎，不对，是这个，这个，哇，放灯笼哦，这个东西，这个表情真的很不错。好，那今天就这样啦，拜拜。